那不是就啊？你又不是金刚不老？哈哈哈哈哈！超过预期嘞！哦，真不老不老不老！嗯，超过我预期，可能大概在十分钟。非常想对爸爸说，爸爸太辛苦了。从小到大都在支持我上学学习。有一年我爸爸回家帮我爷爷农忙，他当时腰已经闪到了，就是很累，但是他晚上还要回来带我。然后我那个时候我就已经看到我爸爸，他当时腰实在就弯得很低了，我又很心疼。但是我自己又上了学，我当时真的很着急又很心疼他。这样妈妈因为她每天要来回送我很多趟，给我送饭，然后还要给我上厕所，然后爸爸呢就背我就很辛苦。我就希望我以后上大学以后能赚钱，然后呢能够让他们幸福快乐一下，然后让不要那么就一直去忙，然后一直带我。一年三百六十五天从来没缺少过，我必须帮不上他什么的。但是我一定要让他完成学业。我就觉得我老谭就跟别人不太一样，这个学校真的给我带来了太多温暖。因为我同学对我就是特别关爱，然后老师也对我特别好，让我觉得我和别人没什么两样。真的很温暖我，很治愈我，让我觉得生活真的很美好。